白羊，处女座5月下旬感情修复指南。我们白羊的确是遇到了一个特别对的人啊，但我们白羊好像有点抓不住这个人的心。好，因为恋人牌它出现在这边的时候啊，那就是你会发现这段感情你从来没有这么身心投入过，从来没有像这段感情一样就可以身心交付的啊，就会特别的信任这个人，甚至干什么都愿意给啊，就是有一种无所畏惧的这么一个状态。好，只是这份感情后面出现了一张宝剑骑士，你会发现中间可能他会碍于距离，或者说是碍于这样现实的一个阻力感啊。但是我们白羊在这份感情里面，他绝对是一个非常忠诚专一的这么一个状态。好，只是这张宝剑骑士出现在这里的时候，就是代表说在观望有人啊。那其实我们白羊他非常敏感，他需要人的一个认可，他就特别的没有安全感啊，就希望自己能够成为这个人的男人，或者成为这个人的女人啊。因此白羊要的就是这种家的感觉，或者说确认关系的这种安全感。而这张恋人牌它出现的时候，你会发现啊，两个人的缘分真的是非常深刻，甚至是两个人在一起都会非常的纠缠。那么这份感情纠缠的时候，白羊其实真的他会有一种有心无力的这么一个感觉。而这张恋人牌又出现啊，就代表说你们不会说散就散，但是你们两个在一起的话，因为恋人牌逆位，它更多的是代表我们的白羊没有好好的去把握住。当缘分来的时候，我们更多的还是要用心去把握，而不是你放手给到对方幸福。我觉得我们都是自私的，爱这个人一定要好好留住这个人啊，不要说什么我祝福你幸福啊，你好我就好啊。其实我们的爱都是自私的，你既然那么的喜欢他，那么的爱他，那为什么不能把他留住呢？好，当这边出现了星币6的时候，就说明其实这份感情就是不公平。为什么不公平？因为星币6本身来讲，它就是一个宠，然后就是一个享受，就是一个人享受被另外一个人特别宠溺的感觉啊。而星币6也是意味着白羊在这份感情里面有一种极大的付出啊。其实我们白羊也会有点像小孩子一样，就是小孩子的脾气，而星币6也意味着在感情当中的一种持续的一种付出，而偶尔会有一种不对等，可能当你觉得有点失落、失望的感觉，而且呢，当这张牌它出现在上面的时候，更多是代表在感情当中，它会出现第三方的这种感觉啊，这种阻碍感就是潜在的一种危机。但其实我们白羊，我觉得他在这份感情里面真的是非常敏感，对自己要求很严格。好，他会对自己的另一半的要求会更加的严格，甚至会有点眼里容不得沙子，有一点点啊，比如说看到对方不主动的时候啊，就会感觉到这份感情它没有了尽头，白羊都会退而止步。那我们的白羊就会开始胡思乱想，容易及时止损，很容易把属于你们俩的一个这么美好的一个缘分，你就拱手相让，错过了会留成一种遗憾的这么一个感觉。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白羊现在的一个状态到底是怎么样的。好，我们首先来看到这边出现的是一张权杖啊，那白羊其实一直处于一种在等待的这么一个状态啊，因为这张牌本身来讲，它是一张静止牌，就是对这个人仍有期待，但白羊好像没有等待他。其实呢，白羊都已经开始自我怀疑自己的一个判断了啊，那这个时候白羊就已经有了其他的这样的一种选择，甚至在我们白羊的身边，他会围绕着很多追求他的异性。那这个牌也是代表我们白羊在这份感情里面，它是一种问心无愧的感觉啊。而且权杖这张牌出现，就是说明我们白羊太被动啊，他就是无法跨越出这一步去做，仍然是一个非常犹豫的这么一个状态。那白羊其实说到底，他从来都没有这么勇敢的向前跨。那不管有怎样的困难和阻碍，那这个时候真的我们的白羊就会有一种自尊心在作祟，就是不允许自己特别卑微的那种感觉，就特别敏感啊，这种神经质。然后我们的白羊就有可能就会心态炸裂啊。那这个人他出现的是一张星币侍从牌啊，你会发现这个人其实在金钱方面的一个物质上面的一个因素啊，所以这份感情他会有一点望而止步的感觉。因为土元素出现的时候，好，这个人他不是不爱我们白羊，他更多的是考虑现实层面的因素，他没有办法给到白羊想要的幸福，他会自己认为自己配不上白羊啊，不是因为我们白羊不好，是他会认为自己配不上。再加上侍从牌出现在这边的时候啊，两个人这份感情的话就是没有见面的机会，或者说是一种异地的关系啊，一直在奔波的这么一个状态，就会导致说对这份感情的一个信心感并不是特别强烈啊。但是不管怎么样，这个人的一个人品啊，方方面面真的不错啊。因为星币侍从牌嘛，他是非常务实的人，也比较现实，比较理智啊。但这种越现实越物质的人，他越会去考虑，容易会为了合适而在一起，而不会说让自己这样的一个感性打败自己的一个理性啊。所以这个人在我看来，他目前是一个非常犹豫的这么一个状态啊。但是不代表说他不爱白羊，心里没有白羊。而白羊呢，他对于这份感情啊，更多的是一个伤心的一个状态。因为当这边出现的是宝剑6的时候啊，其实白羊明明知道他这份感情不长远啊，那白羊对这份感情他仍然抱有一份期待感啊。那宝剑6更多的也是代表我们的白羊他要离开，他总是离开的时候忍不住回头，因为白羊真的很念旧，很念旧。那这张宝剑6也是本身白羊跟这个人在一起，他是有过快乐、甜蜜、美好的时光。那我们白羊他喘不过来气的时候，这个时候白羊他就会幻想啊，因为白羊他真的很敏感，他会幻想说跟这个人在一起的美好的点点滴滴啊，他会综合的权衡利弊，会去进行这样的一个分析。好，那这张牌啊，代表是我们白羊要走
但其实这张牌更多的是我们的白羊，他会有一些不舍得啊。不是说要走的人是我们的白羊，就是他想要珍惜这个人，或者说想要保留这份感情的一种温存感的人，仍然是我们的白羊啊。那其实白羊更多的是在我看来是一种矛盾体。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对方他现在是处于怎样的一个状态啊？我们来看一下啊。对方这边首先出现的是一张宝剑侍从，那其实他就是一个被动的这么一个感觉，而且宝剑侍从多多少少会有一点意气用事，比如说他会撇清和白羊的这么一个关系啊，甚至呢，这张牌更多的是他会说一些反话，意气用事的这么一个感觉啊，因为宝剑其实更多的是代表的说，跟白羊的一个沟通，它会出现问题，比如说冷战，但其实他也不忍心去伤害白羊啊，所以当他面对我们白羊的时候，他其实是一个非常恐惧的状态啊，他不知道白羊到底在想什么，他也不知道自己跟白羊说的这些话对不对，生怕会觉得自己打扰到白羊，所以其实当宝剑侍从这张牌出现的时候，你会发现，不管外面的环境再怎么阻碍，两个人其实对这份感情还是有较强的这种真心程度。好，你会发现我们白羊这边出现的是一张教皇牌，那白羊真的是巨爱面子。因为白羊他对感情真的一直他是很有信心的，但是教皇牌大家都知道掌控力太强了啊！如果说对方不能够光明正大的面对白羊的时候，白羊他的敏感神经就会触碰到我们的白羊，就没有办法接受这份感情。可能我们白羊他自己真的也会受不了自己也受不了这个人，那白羊可能就会在说这份感情里面会选择逃避啊。但是教皇牌你会发现白羊的执念他到底有多深？那其实仍然他的心里会深深的爱着对方，就是想要控制他，就是不能看，就有一种很难再去拥有的这么一个状态。而这个人，我们看到出现的是一张月亮牌，你会发现他有点忽冷忽热的这么一种感觉他会觉得说我们白羊很好，就突然想要和白羊在一起。而月亮牌这边逆位就出现，就代表说我们他不够坚定，思考的东西太多，而且他自己有一些不为人知的小秘密，他无法去面对白羊，因为他没有那个信心，觉得白羊能够原谅他，能够包容他所以其实他是有自身的一个缺点和缺陷的，包括说对这份感情的话，他不管怎么样宝剑侍从你就会发现他是一个真心对待我们的白羊，他从来就没有说就是对我们白羊有其他的一些坏的一些想法。但是因为又出现了一张月亮牌，那你会发现他这个人的心真的特别的真，只有这种真心的时候，他会考虑太多那这个人相对来说就比较沉稳，然后会有一种比较内敛的这么一种感觉，就是对方一谈恋爱他怎么就变了，变得内敛，不愿意再多说，不愿意再去倾诉的这么一个状态，会有点压抑自己的感觉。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过去的一个状态到底是怎么样的好，我们来看到，首先这边出现的是一张圣杯十，那这张牌的话就说明对方有过一段婚姻，或者说是有一个家庭，那代表着我们的白羊一定是有一个责任感，他背负着，因为这个牌更多的是代表我们现在白羊相对来说是渴望自由的，也努力让自己变得自由的这么一个感觉，或者说想让自己变得更加的一个富足的这么一个状态，随心所欲但其实我看到说它是有一个枷锁存在的，就是这种父母或者责任感，那这些都是自己的一种责任感存在。其实他白羊他会有一点乐在其中，而这边又出现了一张圣杯六，那你会发现其实过去来看，他有点说祈求我们白羊对他的爱，就是他想得到白羊的爱，甚至是有点祈求感。那其实他一直会很想要因为圣杯六的话，那本身来讲这份感情它不公平，那可能比如说一个人他高高在上，另外一个人卑微祈求的这么一个状态，而且这份感情其实就是一个典型的会有这种多角关系的存在那爱的话，那我们就容易产生一种失衡的状态。那我们再来看白羊它到底为什么变其实白羊后面这边牌面出现的是一张女祭司牌，那就是有一种闭目沉思的这么一个感觉，那他会在考虑我到底要怎么做，在思考这份感情到底是何去何从，那就是使得我们的白羊变得非常的有智慧，就是他明明知道他想要什么，一直在试探探视，他却不敢表达出来。而这张女祭司牌本身在感情当中也是意味着战战兢兢，如履薄冰，很怕自己在跟对方造成一种压力感那女祭司也是代表说我们白羊在感情当中有时候他不敢去面对，也不敢去相信自己的一个第六感就会有点自欺欺人的感觉。那我们来看一下对方这边的话出现的牌面情况是怎么样的首先出现的是一张圣杯七，那其实呢更多的是这张牌出现了有一种情绪化或者说对白羊的一种掌控的感觉，那更多的是对白羊的爱其实就是一种放手因为有时候也是意味着或者家庭方面的一些责任感，其实会有点怎么说呢，于心不忍的感觉那在感情当中莫名其妙的自卑了，莫名其妙就是自我妥协的这么一个状态。所以这张牌它其实本身来讲的话，就是在感情当中就是一个情绪不稳定的这么一个状态就甚至会觉得说我要不要自己这个权利了，我要逃了，我不想再要这个名分了。那在感情当中其实说实话会有一种不负责任的这么一个表现，那可能会觉得自己不配负责任吧。而且圣杯八出现，你也会发现白羊在面对这个人的时候他是超级不满的
啊。就现在这个人他回来给到我们白羊什么，我们白羊都不想要了，因为他给到的东西他没有给到位，所以其实在这个时候可能他就会对这份感情没有抱一种非常强烈的一种期待感了啊。因为圣杯八本身来讲的话啊，就是说明我们白羊已经及时止损，努力的克制自己，不会再对这个人有过多的一种幻想感啊。但的确啊，圣杯八也是意味着他会对我们白羊有一点的愧疚感啊，也是代表说我们白羊可能会因为这种感觉会有点头疼，还要假装坚强，不让对方发现自己有一丝的不开心或者说不快。因为我们的白羊还是有点怎么说呢，就是他会太顾及自己的面子和一个尊严感啊。那最后出现这张是宝剑国王，你其实会发现啊，这个人宝剑国王也是代表其实他根本不想和白羊彻底的分手或者说是分开这么一个状态啊。但是箭在弦上不得不发，那他必须要给到这份感情有一个交代，他也不想让自己承受这份感情的一种折磨感啊，所以其实他想要跟这份感情他会想要去做一个切割，因为真的会有点讨厌自己的感觉。宝剑国王更多的是代表说他在语言上面或者在沟通上面会有点咄咄逼人，但其实他的内心和语言沟通完全是唱反调的这么一个状态，所以会有点口是心非那其实我跟我的很多粉丝朋友们都说过也会聊过这样的一个话题，就是说当你身边的声音太多的时候，你的朋友、你的另一半，甚至你的家人、你的内心都各执一词的时候，你会很害怕偏偏拼线走错了路，所以会反而更加的混乱，更加紧张那其实我们任何声音大家都可以聆听自己内心的一个声音，绝对不能被淹没，但其实遗憾有千万种，但肯定是唯心的那个最刻骨铭心。所以你需要去吸取别人的意见，去改变自己的心意，而不是说只听别人的意见去违背自己的心意。好，那今天我的解牌就到这里，希望对你有切实的帮助。天哪，我们侍女真的是沦陷了真的就觉得是栽在了这个人的身上侍女座它是我真的很喜欢的一个星座虽然我们侍女她对自己的要求是比较高，但是侍女对伴侣的包容度也极高真的会让对方觉得全世界我只认可你一个人，喜欢你一个人的时候，也会竭尽所能的为对方着想。好，那侍女这边我们首先看到的是一张圣杯皇后这张牌也就是说在这段感情前期发展中还是比较宠溺我们侍女的，对方跟我们的侍女还是比较合拍的，那侍女可能会觉得自己如此的幸运真的是感觉自己遇到了对的人但是我们来看到走到后面出现了这张逆位的太阳牌，那就是太阳就给人有一种阳光的力量，但是会觉得我们侍女内心可能会有点害怕我们侍女可能会觉得说有点自卑，应该是觉得对方实在是太好了，自己在面对他的时候有点窘迫同时我们侍女也是会开始有点危机感出现那其实这个时候我们侍女她是有一点逞强的，因为太阳牌本身还代表说选择侍女可能会故意表现的自己比较强势还可能会逼迫自己去做选择其实这个时候我们侍女主要也是仗着对方的偏爱那对方这边毋庸置疑肯定是想要和我们侍女在一起的，那具体想法是怎么样的，我们接着来往后面看一下好，我们来看一下，首先这边出现的是一张星币四的逆位其实我们侍女也是不满足于现状的，会觉得自己在对方那里得到的不够多甚至会觉得说对方连最基本的陪伴都没有给到我们。那其实我们侍女她在感情当中会不自觉的变得有些贪心，就觉得是说想更多，希望对方能够对自己好一点，再好一点所以我们侍女真的就会感觉到好委屈。但是这也恰恰就证明了我们真的很爱这个人，有爱才会有执念，才会有不满足嘛对不对？但是我们侍女这边可能会出于赌气的成分就会想要停止去付出，想让对方发现自己的情绪的一个变化，及时的给到我们侍女的一个安慰和关心甚至我们侍女宝宝可能会去小心翼翼的试探对方，想要知道自己在对方心里的到底是处于一个怎样的位置有些侍女宝宝可能还会去想去拿捏对方但是很明显对方并不是我们所能掌控的。虽然说我们侍女她不安于现状，不满足，但是还是难以从对方那边获得主动权因为对方这边出现的，我们来看一下是一张星币七那土元素的牌面会让觉得对方这边的物质条件还是需要提高的可能对方他也是有这种想法，所以说他是比较忙碌的可能正处于一个事业的上升期，或者有些事情让他没有办法抽身，所以他是真的没有时间来理会我们侍女，或者说他即使心里想要给到我们一些积极正向的回馈，他其实没有时间和精力来付出时间，而且对方他这个人本身还是有自己一些小脾气的就是会说导致说两个人在感情发展中遇到一些阻碍但究竟是遇到了哪些问题呢？没有关系我们接着来往后来看一下。首先这边出现的是一张权杖骑士这张牌其实权杖骑士出现在阻碍牌，你就会感觉有人是在质疑这段感情的一个忠诚度而且两个人之间其实是存在着明显的距离感，可能是没有办法经常见面的这么一个状态就会觉得说对方不在我们身边的这段时间会不会有别人的出现或者对方会不会去喜欢上别人。其实每段感情遇到这样的问题都很正常但是如果经常为了这个问题，为了这个原因去争吵的话，我觉得它其实会伤害到感情的，就会让人觉得就是你不怎么值得，你信任吗从而引发两人之间的一个信任危机感
我们来看，继续看。到后面出现的这张权杖二的逆位啊，其实我觉得侍女真的很喜欢这个人啊，要不然他其实也不会纠缠那么久啊。他其实会有一点害怕对方，因为对方真的是个很厉害的人啊。我上面也说了，他是会有一点自己的一个小脾气，而且感觉到我们侍女啊，觉得对方特别优秀，甚至还会有一点想崇拜对方的感觉啊。但是这个人他似乎对感情是比较冷漠、比较冷淡的啊。换句话说，他就是一个绝对的理智人啊。他可能会对我们侍女提出很多的要求，一旦我们侍女没有达到他的要求，他可能会觉得我们并不是他的理想中的那个人啊，所以说我们侍女是拿捏不住他。那既然无法改变他，那我们可能就会选择去改变我们自己了啊。但是这边出现的是权杖二的逆位啊，也暗示着我们侍女的心里已经有了决定啊，就有可能我们侍女已经做了所有我能做的事情，还是不能让你满意的话，那我只能选择放弃了啊。那对方这边的话，他可能会觉得说我们侍女她掌控不了啊，她一直是在状况外啊，让她没有任何的安全感，所以她其实现在自己也是在动摇啊，不知道自己到底要怎么做。目前来看，双方还是很迷茫、纠结的情况。那这段感情到底会何去何从呢？我们继续来往后来看一下啊。首先，这边出现的是一张宝剑侍从啊。那突然这张牌跳出来，我就会觉得好心酸啊，就会觉得说这段感情它面临的状况比较复杂啊。可能现在两个人已经分手了，或者在断联期啊。然后，其中一方他会有一个暧昧对象的这么一个状态啊，但是能感觉到两个人后期还是会有一些交流和沟通啊，就是有一种藕断丝连的出现这么一个情况。其实两个人还是彼此在意的，怎么可能轻易就断得一干二净呢？再走到最后的这张权杖十啊，其实也能说明双方想争个高下，就辅助了就是上面的宝剑侍从的一个解读啊，就是说这段感情它会有后续，是不会轻易结束的，但是到底它会发展成怎样的样子，具体还看双方的一个具体做法。那综合所有牌面来看的话我们的侍女这次真的是遇到可以降得住我们的人啊。那其实这段感情从整体上来看还是比较合适的，两人之间它是互相有吸引力啊，就是有这种灵魂上的共鸣啊，这种是骗不了人的。那强行放下这段感情，两个人真的会非常痛苦啊！我觉得不管是我们侍女还是对方，应该再真诚一些，要对自己的感情充满自信。所以双方之间的一个问题还是要解决的，毕竟风花雪月最终也会败给一地鸡毛啊！如果双方的距离感的问题能够得到很好的解决，那我还是非常看好这段感情的。我们侍女她，你们一定要相信你们现在所做的这些都是值得的啊！因为两人之间没有多大问题，至少没有原则性问题啊，或者说是特别大的一个阻碍感。那吵吵闹闹、小打小闹，每段感情其实都会经历的啊。其实这么久以来，我跟粉丝的一个沟通来看得出了一个经验，就是那与其你在纠结我们到底会怎么样，不如仔细想想我想要我们怎么样，然后就按照自己的想法去做，让两个人的感情顺着这个方向去发展。好那我今天解牌就到这里，希望对你有所帮助。